這是我 Symphony of the Sea 的最後一集。我們所購買的無限量特別餐廳套票，根本就是一個挑戰，不是一個享受。那這個套票到底適不適合你呢？跟我一起看下去吧。此外，也看一下讓皇家加勒比海引以為傲的表演到底有多誇張。看完我3支 Symphony of the Sea 的影片，讓你們想要馬上訂他們的行程。你好，我是Alison，我在這裡分享我的旅遊心得，尤其是遊輪的實戰經驗。歡迎訂閱。那麼現在馬上開始。現在9點了，我才起床，越來越晚起床了，不曉得怎麼搞的。現在先去喝杯快速的咖啡，然後繼續做運動，因為我的目標是每天都要去健身房，所以我每天都很努力，告訴自己說一定要完成這個任務。天氣好的時候，這裡真的很像公園，很有公園很休閒的感覺。今天的天氣稍微有好一些，沒有太陽，但是起碼沒有下雨。現在要求的已經不多了。我人生第一次滑冰就獻給皇家加勒比海了。我先生有提醒過我，不會滑冰的話可能會摔得很慘哦。但我想說，人生就那麼一次，就試試看嘛。結果我一入場就摔倒了，摔得好痛啊！幸好有個好心人扶我起來，不然我一定是起不來的。爬起來之後，我沒有馬上放棄，硬是要溜個2圈。我覺得好糗哦，叫我先生不要拍了。好了，我嘗試過了，起碼我知道這輩子我和滑冰是無緣的。那是我第一次滑冰，然後一進場就摔了一大跤，幸好沒有受傷。你雖然很害怕，但是還是會想試試看，因為不要因為害怕就什麼都不做了嘛，對嗎？失敗了也沒關係。2.95塊可以買一個棉花糖。好快樂哦！天氣好的時候，大家都快樂。我們的特別餐廳套票也可以在這裡吃。我覺得這一次花錢買這個 Unlimited Specialty Dining 是值得的，因為我們發現這裡的 buffet 人非常的滿，而且很多時候，尤其是 C Day 的時候呢，很多人在排隊進去，有些时候滿到要等到有人出來，他才讓人進去。所以我覺得這個航程買了這個 package 還算是蠻方便的。雖然吃了很多食物，就一直在吃，就是吃完又睡，睡完又吃，而且加上天氣沒有很好，所以很多時候我們都是在室內的。但是因為我們樓層很高，在14樓，所以我們爬很多樓梯。所以還可以啦，回去好好減肥就好了。我喝的是 Float， 就是一球香草冰淇淋泡在可樂裡面。剛剛我不是去溜冰，然後跌倒了嗎？現在呢有一些感覺了，肩膀有在痛，但是起碼我知道說溜冰不是我的事，以後我應該不用再花錢去做這個事情了。我喜歡吃薯條配 mayonnaise， 不曉得你們喜不喜歡呢？有些人覺得這樣很奇怪。他們的 Cup Salad with Grilled Chicken Double Burger Sunday。這個就是我在郵輪第2天所錯過的 parade， 幸好他們還有另外一場，所以今天我就來看啦。雖然說這個 parade 不是說有多特別，但是光是這些服裝、道具，還有大陣仗的工作人員就已經超有誠意的，小孩子看得超開心的。後天就要下船了，房間收到一隻青蛙，然後還有個信封，讓我們多給一些 tips。這是一定的啦，皇家加勒比海的傳統。接着又有另外一個氣球 party， 但是人爆滿的，根本沒有空間可以站，所以就放棄了，乾脆去中央公園逛一下，然後等吃飯。第2次來吃150。
yellow and red beets, good cheese, a little light on the dressing. Oh yeah. 凱瑟沙拉。这個是威靈頓羊排。甜點還是一樣點了炸的 cheese cake， 我先生點的是 cheese plate。難得的好天氣，好美哦！又來看表演了。這應該是這一個航程的第3個大的主要表演。我們現在看的是皇家加勒比海的原創大秀。這個表演排場超狂的，開場就是從太空梭開始，舞台效果非常逼真，真的有一種太空人無重力的那一種漂浮感覺。接着劇情就一路回溯到飛行的起點，也就是萊特兄弟讓人類第一次飛上天空的那一刻。實在太讓我驚豔了！坐在2樓的我還可以跟飛行員打招呼。雖然我不是很明白整個故事內容，但我看得超開心的。沒有表演的時候，這個露天劇場就變成巨大的電影院。我們明天就要下船了，所以今天我再去做運動的話，就完成我定下的目標，就是每天都要去做運動。昨天呢，我摔了一大跤嘛，然後手上有淤青，幾個小時後，這個淤青就出來了。我現在全身都很痛，但是沒關係，我應該還是可以去做一些簡單的，就是做個跑步機。我好喜歡這樣子的生活步調，早上起來先去8樓的 Central Park 喝一杯簡單的咖啡，然後去做運動。真希望每天都可以這樣。很常都這樣子，都快要下船了，天氣才轉好。Tomorrow morning at 0400 hours, the vessel sails down Empress Channel after. See, those are dolphins. Oh! They gone. Right there, yeah, right there, yeah. 又來到 Holt 海鮮餐廳，第3次了。今天吃的是午餐。雖然我們知道在郵輪上吃到的海鮮不可能在大海中現撈現煮，但是我們覺得食材很新鮮。接着我們去看感謝退休軍人的典禮。其實整個典禮是簡單而隆重的，而且非常有意義。我們的 Cruise Director 主持的也非常好，但剛好他是英國人，所以用他的英國口音感謝一些美國軍人的時候，聽起來有點怪怪的。現在去吃這個航程最後一次的特別餐廳 Chops， 做一個 Happy Ending。
們嘗嘗。這7天就不停地吃，不停地吃，吃到最後都沒有再享受了，而更像是在做一個挑戰。雖然如此，我還是不希望這個挑戰結束。好享受每天吃餐廳不用自己煮菜的日子哦。I give you a lot today. I give you double. 吃得超撐的，所以去做一下運動，然後再到處逛一下。然後遇到 Hero 正在做最後一場演出，從這個角度完美的看到這個舞者倒掛在那裡幾分鐘，準備出場。完成高難度的表演之後，完美降落。我真的很佩服這些專業的表演者，辛苦你們了，謝謝你們的表演。接着我們去看這個遊輪的最後一個表演。本來我們對最後一個晚上的表演都沒有抱什麼期待的，結果超好看的，比前幾天有劇情的溜冰表演還好看。就是純粹的看花式溜冰表演，感覺好像在奧運的現場哦。整個表演空無虛場，讓我嘆聲連連。就这樣看完最後一個表演，拿了咖啡，明天早上喝的，因為明天人一定會很多，所以現在已經準備明天要喝的咖啡。然後這些人已經把行李放在走廊。好，就這樣我們又結束了這一次的遊輪行程。7天裡面呢，有3天的天氣都不怎麼樣，所以也很可惜，沒有辦法好好享受這麼大一艘遊輪的這麼多設施。現在我們已經準備要下船了。整體來講，我很喜歡這樣的房型，因為在這裡有個角度可以看到海，而且這邊就可以看到很多東西。因為他們在這邊準備一些表演的時候，還有正在表演的當下，我們都可以看得到。而且在波沃那邊可以看到人們在那邊吃東西、玩旋轉木馬，在那邊曬太陽，所以這邊可以看到很多東西，永遠都不會無聊。而且冬天的話，這樣的陽台房沒有那麼冷，因為呢對面還有一些陽台房啊，他們會擋着一些風，所以就不像傳統的向着海邊的陽台房這麼冷，或是說到了晚上就黑漆漆的，什麼都看不見。就這樣完成了我第5次的皇家加勒比海遊輪。他們家的活動真的很豐富，表演也很多元。像這種大型遊輪被叫做海上的城市，也算是實至名歸。那這一集就先到這裡咯，我還有更多的遊輪日常跟實戰經驗跟大家分享，歡迎訂閱。那我們下次影片見，拜。